北京挣钱，天津花，这个高度，这个肥度，这个满度，就今天吃这一顿，我长2斤又如何？哎呀，来天津几个事儿：碳水的早餐，清真的午餐，海鲜的晚餐。吃海鲜来滨海，因为滨海这边靠着海，所以今儿咱找一个海鲜排档吃一下。好久没吃海鲜喽，基围虾、小龙虾，哎呦嘿，这好几年没吃了。帝王蟹、波龙、奥龙、大海鲜、大螃蟹、梭子蟹，来2只这个。我来个那蛤的，来个海螺，山东的蚬子，鲍鱼、八爪鱼，这蛏子看着还可以啊，很肥。还有三文鱼呢，我最爱。你好，我是咱们家爱蟹。我刚才看他们点了一个罗氏虾，那个罗氏虾避风塘，还有一种就是捞汁儿的罗氏虾。那就避风塘的，来这个河间，来一个海全烩。海全烩我们家招牌。你们家还有什么特色？棒子虾来啊，行，那就这样，就是跟超市似的，这边是加工的地方，然后那边吃饭的地方，临档厨房。天津这口头语都很厉害，凌晨在大海，中午上餐桌。你这都是去码头拉的是吗？对，咱有渔船，有个上午收到店里，中午下午就能做了。今儿是我的放纵餐，一般晚上不吃这么好，但是来都来了，不吃饱了怎么减肥呀？给我来个这个百香果的，粉丝先喝啊。小麦果汁儿，来吧！铁板花蛤，我还以为说端上来铁板呢，他说在铁板做的，看看这个多少钱？哎呦，你猜这花蛤多少钱？我也得30多吧，22这么一大盘啊，在我小县城都吃不到。尝一下，入口以后有一点点蒜香的味道，剁椒的味道。它这个菜为什么香啊？很重要的是这个油，它自己熬了个海鲜油，你能吃到递进式的辣度。这个味道你可以自己去 DIY， 但是主要还是食材很肥、很饱满，带一点弹性，很干净，没有沙。没了，来尝一下生腌啊。它这个汁儿不错，是那种香甜味儿的，有小米辣、香菜，用的是海鲜酱油，他们叫海汪子，咱们那个叫什么来着？盐田虾，是盐田池里养的，不能去喂饲料，不能人工干预。为什么？它那个盐田池的那个盐后期要晒干了，做成海盐，不能有污染。所以这个虾从小到大都是吃浮游生物长大的。它这个虾的肉质好，自带脆感，鲜甜，没有腥味儿，就有点辣。哎。该吃我大螃蟹了，哎呀！之前咱们在金身这么大个，里边都带膏的螃蟹，100块钱一只，是不是？你看今儿这多少钱？80一只，嘿，不到80。就这个高度，这个肥度，这个满度，我们在北京2年前100块钱一只，那个时候都开心的像个250斤的傻子一样。哎呦，100块钱，真棒，真棒！满膏满黄，鲜，连那个壳里头都有黄。跟咸蛋黄似的，这个就是你的梦中情蟹，你想吃的螃蟹的那种饱满度的样子，也就这样。待会儿打包几个，我现在回家馋馋他们去，价格太合理了。所以我之前不是说过吗？北京挣钱，天津花。可是我下定决心了吧，要来天津买房，准备落户到天津。滨海这边哪儿的房比较便宜啊？2室1厅的，不超过100平的，看人肉。就今天吃这一顿，我长2斤又如何？说实话啊，大家也吃过什么帝王蟹呀、松叶蟹呀，各种螃蟹，可吃性比较高的。其实一直我都觉得说是这种满肉满黄的梭子蟹，还要说一直都是这个价格，这个品质，性价比那真是无了敌了。海全烩有海参、鹌鹑蛋、八爪鱼、虾仁、扇贝肉、鲍鱼，还给你加点荷兰豆。它是酱爆口，里头应该搁点甜面酱，这就属于北方的海鲜的做法。挺好吃，每一个食材都很新鲜，蛙带又滑又脆，蒜片的味道，洋葱的味道，辣椒的这种清香味，你是能吃得到的。没有了，哎，不行，歇会儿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避风塘罗氏虾，罗氏虾也称为河虾之王，虾头里都带着虾膏，肉很厚，很新鲜，非常有弹性，很有劲儿。炸得很酥，连壳都能吃，高蛋白。白灼、海螺，我吃这个，你们吃这个，满包你的呀！这没什么，就是新鲜，入口很弹，甩开腮帮子，低头白脸吃。哎呀，这个是天津本地的，他们叫河间，我们叫龙利鱼，做了一个酱烧的。哎呦，
肉质很细嫩，只有中间那一排刺儿，没有细刺儿。挺好吃，又干掉一个。今天我们真的是急头白脸吃，480块钱7个菜，吃的都值一样。我已经到这儿了，很久没有吃到这儿了，但是吃的很舒服很爽。吃海鲜咱还是靠着海边，有原产地优势，确实新鲜，好吃，价格也合理。就这个菜在北京给翻1倍吧。这个店反正我肯定还得来，因为孩子放假，我带他来这边吃吃海鲜，海边溜达溜达挺好。这个店值得来，值得吃。关注我，帮你解馋。